华航班机缓慢降落，抵达桃园国际机场。滞留在印度及东南亚国家的台湾人终于回家了。滞留大概40天，都待在家里面，然后都不能出门。回来的心情怎么样？当然很高兴啦。我们从加拿大飞机到德里，然后再转华航的班机回来。哦，那这样花很多钱哦。对，要差不多10万块。从加拿大到德里花3个半小时。我们3月底就想要回来。为了回到台湾，真的等了好久。这架由华航直飞的印度撤侨专机，4日晚间9点47分从印度德里机场起飞，5日凌晨20时50分抵达台湾。原本预计接180名国人回家，但是最后上机的只有129名旅客，其中本国籍旅客占114人，包括1名婴儿，另外还有15名外籍人士。我们当然想要回来啊，因为封城啊，3月26号封城，其实在3月大概22号左右，我们大家都不能出门。马尔济夫有24个那个东西，那个我们就不清楚，因为我们是孟加这边过来的。在孟加拉回不来的吗？他们不是回复，他们现在是因为有需要，所以他们没有参加这次的包机，应该不到100个人吧。机场内检疫作业区早已准备就绪，下机乘客当中传出有9位出现咳嗽等症状，接受采检，并且填写健康声明书以及检疫通知书后，10个人一组办理入境手续、领行李，接着由8辆游览车分3批送到彰化、南投、草屯等地的检疫所，集中隔离14天。华语新闻陈明燕、李佳瑜桃园报道。